雄桃园区八个里200位居民聚在操场，展演百人八部合影与报战功，场面盛大壮观。104年全国布农族社耳祭暨传统技能竞赛活动8号举行开幕仪式，长者呈现布农族传统祭典仪式。从小孩教那个摸鱼，像唱歌、八部合影、报战功，我们练差不多3、4天了。我教他们唱歌，感谢他们了。每年活动都会邀请八个布农族乡镇国小学生演出布农族的小米播种祭、婴儿祭等等，也让学生从中习得布农族文化。八部合影啊，就是你唱得好，你今年的那个丰收就会很好。如果你乱唱乱唱，你今年丰收就会很不好。了解自己的文化，像是哪一些？报战功啊，八部合影、饮酒歌那些。活动除了一般的球类赛事、传统技能竞赛之外，透过传统祭典展演，期望让布农族传统文化内涵传承下去。记者郑大陆高雄桃园采访报道。